家好，欢迎来到八卦娱乐圈。各大音乐平台难免会对上一周的音乐做一个总结。说到好听的音乐，当然少不了实力派唱将周深了。这不，在酷我音乐一周排行榜上，周深又凭实力霸榜了。酷我音乐星耀人气榜周榜揭晓，从6月21日至6月27日，在这份榜单上会发现周深有四首歌上榜。在前五名的歌曲排名中，除了徐梦洁演唱的《十一》占据第三名的位置，另外四首歌全部都是周深的歌曲，悬崖之上周榜第五名。相信大家不只是对这部电影所感动，同时也会被刘浩存、张译、于和伟等几位演员的演技所折服。一部好的电影当然也离不开好音乐的衬托。说到这部电影的音乐，同名主题曲《悬崖之上》想必早已经深入人心。周深用干净深情的嗓音诉说着电影中那些家国大义的感人故事，悲伤中有一丝温暖，听着这首歌，脑海里一直回想着电影的画面，久久不能忘怀。不知道您是否也和小编一样，每每听起这首歌还沉浸其中不能自拔呢？繁星璀璨的天空周榜第四位。电视剧《光荣与梦想》这种题材可能不会是很多小女生喜欢的类型，但是毫不妨碍大家对繁星璀璨的天空这首歌的喜欢。从我的祖国到国际歌，悬崖之上繁星璀璨的天空，不禁让人感叹周深唱红歌也很好听。人间小宝藏，只要他愿意，能给人无限的惊喜。绝恋周榜第二位，此生路途且行千年，一生换云烟，换不醒来奈何天的绝恋。别说是电视剧了，光是听到周深的吟唱就把人带入其中，这就是周深嗓音的魔力。空灵的嗓音唱出了甜虐交织的千古绝恋，背景音乐一起更是让人带入到故事里。对于小编来说，因为一首歌爱上一部剧，因为周深演唱的《要一起》喜欢上了《锦行似玉》，如今千古绝尘更是如此。不知道您是否也和小编一样呢？花娟周榜第一位。花娟之后，周深又出了很多好听的歌曲，但是这丝毫不能掩盖花娟的影响力。穿越千年，用浪漫的故事勾勒出华丽磅礴的美景。周深这首歌非常的唯美大气，带给人一种百听不厌、百看不腻的视听盛宴。一眼误终生，一曲相思长，有幸成为生命，在平行时间与周深在音乐中相遇，感觉无比的幸福。周深四首歌上榜，这份榜单厉害了，不愧是实力派歌手，继续加油。哪首歌是您最喜欢的呢？再次看到了周深两首歌曲的消息，有点开心，有点兴奋。梦留别发行三周年，为爱追寻发行两周年，小伙伴们喜欢这两首歌曲吗？有没有错过的小伙伴可以听一听，首首经典，越听越喜欢。梦留别是天涯明月刀移花门派的主题曲，由周深演唱，他是那个总能给听众带来惊喜的歌手。开头的吟唱如泣如诉，为雨情先诉，将歌曲清雅婉约的氛围营造出来，意境勾勒描绘出来，听众就如同走入仙境一般，聆听天籁之音。周深的咬字清新，一气呵成，行云流水，完美的诠释了歌词的诗情画意。有的歌词略带忧伤，又是谁呀留住在天涯回望，明日谁感叹。周深将感情融入歌曲中，对话感让听众有很强的代入感。周深对歌曲的把控度非常高，将情绪诠释得淋漓尽致，他唱出了一种高远悠扬的清澈。他对每首歌都是精益求精，真的是让听众沉醉其中无法自拔。为爱追寻是周深为手游《梦幻西游》三维版的全新追梦主题曲，这首歌曲也是小编非常喜欢的一首歌曲。他的声音太适合唱国风了，把一副大气宏伟的画面晕染得恰到好处，如此咬人的咬字，如此惊艳的戏腔，唯美缱绻又出尘不染。周深的戏腔堪称一绝，听众舒服戳人心窝。周深的声音就是这样让人着迷，再次感觉他太会唱了。这首歌曲是游戏的主题曲，周深唱出了电影般的画面感，用歌曲描绘故事是周深的强项。他的每首歌都倾注了自己不一样的感情，每首歌都好听，都是经典，都是单曲循环。周深梦留别发行三周年，为爱追寻发行两周年，你更爱哪首？欢迎参与话题讨论，肯定会有很多小伙伴两首都喜欢，小编猜对了吧？